对，我又来放毒了。这将是未来五天内的最后一波毒了。张云雷自身就是个有毒的人，总是勾引我。张云雷，我告诉你，你勾引我这件事，你成功了。听闻远方有你我跋涉千里，遇到喜欢的事情就努力去做，遇到喜欢的人就勇敢去追，失去总比遗憾好。如果你是深海，我选择你地，我喜欢你，只是因为你在特别的时间给了我特别的感觉。世界没你想的那么好，也没你想的那么坏。你过来，来我身边，月亮不抱你，时光摧毁你，可我爱你。公子你眸中有灼灼星河春夏秋冬那般颜色。喜欢张云雷的同时考不考虑喜欢我呢？我不坏，很乖，爱你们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